炒鸡，炒鸡，炒鸡棒棒糖。姐姐，你在这画什么呢？我在画最近超火的棒棒糖，怎么画不上去呀？哎呀，不是你那样画的，你画的不对，你看我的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银色里边是什么，是一个哪吒奶酪棒。跳跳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巧克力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牙刷糖。哇，好多果酱呀！刷刷牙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豆糖果，好大一瓶呀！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粉色系糖果。先吃这个小雨伞糖，超级飞翔奶酪棒，米奇棒棒糖，柯基猫巧克力，曲蛋，黄色的小戒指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好一个贴画，把这个糖果给它吃掉。好黏呀！小哨子，